那可是很简单的用一个统计数字来看，我们会发现到，当我们的 BMI 值上升一个数字的时候，它整个慢性疾病的罹患率就整个加速了。所以因为这样的，所以我们才一直抓在 BMI 是22啊。再包括我们跟中国大陆跟东南亚的中国人来比的话，他们整个病的23，我们还是坚持在22，主要的是因为我们确实有统计数字可以看到这样的结果。那有谁敢他说你不可以吃，你要吃少一点？因为糖尿病最重要的不是他东西不能吃，而是他必须要控制，他需要注意到真正的量的问题。所以才更是告诉你说糖尿病的饮食控制是不错。所以我会希望是他第一个是去询问到正确的概念，然后营养师可以帮他做对于饮食的评估，然后给他一些具体他可以遵循的方法，然后接下来就是要去解决怎么去看老人家的那个尿量，还有呢怎么去记录他的饮食。那目前有一些先进的营养师可能就会因为家里面有非常越来越多人有智慧型手机，甚至也会要给你照相传真赖过来，我营养师当场就会算回去给你大概这两分钟带来，比如说估算可以出算的，那这都是靠未来你们大家再去开发这样的系列的产品。好，那时间上到了，那有没有会没关系，是顾虑到功能，那其实没有考虑到说心理在想，就连我现在讲老人好像都不太多，就老人我们有一个同学就那个研究所年纪稍长，只要我们那个 lab 里面一讲到老的时候啊，已经看到有一个眼光的看过去的话，就很怕那个老后面接的是他的名字，或者所以老人真的不喜欢其他贴标签，这个大家慢慢成长的时候就比较能够接受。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比较利用使用者的情感，就是我们让这个东西啊，给他一种感觉，让他想要干什么。这个部分我觉得是比较有难度的，所以今天我觉得我们还是做这个部分。然后又要是正面的，像这是负面的，这绝对失败的不行。动作跟行为上的平等，并不代表你让他心态上跟别人是平等。他要的平等，只是他在做跟你一样的事情，就这么简单。什么是设计？什么是设计？其实是以前在我在开始教设计的时候，我一直忽略掉这个，我一直跟学生说是解决问题的能力。可是你会发现说，我今天说。请你把这两只筷子变成两组筷子，那你会有很多不同的方式。我可以从这里折掉，我也可以拆掉再折。所以呢，解决这问题的能力有很多种。可是呢，你要提出的是自觉，我要很明确知道他是谁，他需要什么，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目标。设计师就可以根据所谓的使用情境，然后在操作的使用下去衍生出来的移情作用，去刺激使用者的想象力，然后达到这样情境。所以呢，我们的第一个 step 目标就是这个，你要告诉我他是谁，他也可以是他，他是谁？那他呢是谁？就会有很多条件。那这个我就不给大家限制。第一个他是饮食的问题，然后等一下再看。我会觉得，然后他就是负责就是监督他吃药跟看病，然后有的时候还会陪他去散步。对，所以你既然把它设定为这样，其实有这样的人存在。我要讲情绪了。那我们现在要大概简单跟你们讲。我们设计其实就是在上面，我们那时候讲了，在灯，对，在灯上面，那我把它拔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有构造。这个花呢，它如果一直都没有接受到火木果的血压跟血糖的资料的时候，它就会说。去吃饭，一群人坐下来点菜。如果今天多了两颗高磷脂，你的考量会不一样。对，你
你会点的是什么？软的。软的，不会牙齿。你会点的清淡一点，少油、少糖。哦，你不会。他喜欢吃重口，你就是不会点重口。构思一个角色的时候，其实我们都是当事人，我们都有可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我是不是一定要文字？哦，还是我只要一个 hint？一个颜色或一个闪光，那这些就会进到你要考量他的生理的能力。女生看可能会更有感觉，其实他讲的是产体美学，就是所谓的 beauty with disabled， 就是其实残缺的人也是会美。那残缺其实定义很广，假牙是一种残缺，是我们看不到；近视也是一种残缺，是我们用眼睛会觉得看不见。所以残缺的定义其实是很广，叫做它叫 deaf queen， 然后 deaf queen 就是它所谓就是它所 deaf 的一层一层部分补起来。但我就看它补个几层，然后到中午就来让它就来把它补一下。第一幕就是我们先把原本的介绍，就是它很累，那张上次就留在那边了，大家要自己看，后来就留在那边。哎，没有，就大家一起啊！我觉得大家先转转，转比较快。哦，好啊，把这东西给我而已。对对对，你就稍微介绍一下。最高。应该很会。这样的课程中可以集思广益，让不同领域的人去发挥自己领域的知识，然后呢把设计的知识呢再加入自己专业领域，那去强化自己专业领域，再结合设计领域知识的时候，设计会变成一个工具，设计会变成他创意的工具。不要纠结的这个老师在带这样的机器人的工作坊，我就觉得希望是在创意之下，它延伸的地方，它的深度是在他们的专业里面，让同学看到别人专在哪里，让同学开始理解说别人专的地方是什么，哦，可纳为我己用的是哪些东西，这样我觉得技能来给每个同学的这个带来的这个好处，就会我觉得会提得更高，这样。